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您收看《传奇故事》，我是主播金飞。开车上路呢，最怕发生交通事故啊，各式各样的交通事故，我们也说过一些。但是在南京市江宁区啊，却发生了一起离奇的交通事故。当时呢，又是新闻报道，又是刷朋友圈，还一度引发了社会热议。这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事故呢？这里就是事发地，南京江宁区吉印大道。凌晨2点多，这水塘周边围满了人，动静也挺大。再往水里头一看，哎呦，一辆白色的保时捷卡宴轿车，不知道什么原因，它冲进了水塘。这时候呢，消防队员正在对车里的另外一名女子进行救援。这名女子得救之后啊，就在这儿大声的喊：“说快点儿，那车里头还有人呢！”消防人员呢又立即下水，果然从驾驶室里头又拉出了一名男子。快点！快！救护车！来，我救护车过来。医生，救护车！快快进赶紧！120！120！赶紧来！来，快点过来！被救上岸之后，这名驾驶员呢很快就被送往了医院进行抢救。车上的三个人都出来了，可是这起事故究竟是怎么发生的呢？有人可能会猜了，说这事儿不稀罕，肯定是酒驾呀。上新闻可能是因为是一辆豪车不厌球呗。还真不是啊。说到喝酒嘛，当时车里头这三个人当中，驾驶员和一对夫妻，当天晚上呢，这对夫妻确实是在酒吧里头喝了点酒，不过他们呢没酒驾，相反，为了安全起见，这对夫妻呢还特意找了个人来帮他们开车，就是当时的那个驾驶员。据了解呢，这人叫王永康。那王永康的身份有些特殊啊，他是一位滴滴代驾司机。当时呢，王永康通过滴滴代驾平台接了单，正在送这对夫妻回家。谁知道呢，半道上却出了这样的事儿。而事后呢，等待王永康家人的呀，是令他们感到很震惊、遗憾的事实。事后我在医院了解到的话，人实际上的话送到医院的时候已经就没有了，但是医院也是抢救的吧。王永康最终不幸离世了，他的家人呢无论如何都没法接受这样的现实，他们想不通。虽然王永康做滴滴代驾的司机不算长，可是在此之前他可是开过十几年的出租车呢，驾驶经验非常丰富，怎么就会突然冲到水塘里去了呢？而且第二天呢，一家人还到那水塘看了，更是觉得这起事故不对劲儿。水塘的那水并不深，车底儿都没有没过去。同在车里的那对夫妻都逃生了，怎么偏偏王永康就遇难了呢？会不会还有什么隐情啊？很快，王永康的这个检查报告出来了，这就让一家人目瞪口呆了。他胸骨塌陷，符合交通事故致胸部闭合性损伤而死亡，也就是说，王永康在这个入水之前呢，遭受了不小的撞击。当时撞击的部位呢是胸部凹陷，造成了内出血，然后呢人昏迷以后呢就是没有知觉嘛。当时撞到事故以后呢，整个气囊、安全带、气囊爆出来，安全带把人勒死了。原来王永康是遭受了撞击，人昏迷了，车子才会失控冲到水里。也正是因为人昏迷了，所以呢在水里头才无法逃生，最终导致了悲剧的发生。可是把人都给撞昏迷了，这撞击力不小，莫非当时有车撞上来，王永康是被其他的车辆给撞到水塘里去的？但是调查结果却叫人意外。这王永康啊并没有被别的车撞，而是自个儿开车撞到了马路牙子上。这就更奇怪了，作为一名老司机，开车撞到马路牙子的这个概率应该是很低的，王永康怎么会恰巧开车就撞到了路牙呢？等一家人跑到现场一看，那路况傻眼了，原来事发地啊竟然是一个呈90度拐弯的断头路。他不知道这是直角拐弯，然后是他以为那车轮干到路牙，对，他以为那条路直着过来的。对，他拐弯拐慢的嘛，因为就是干到路牙之后的话，然后上了这个就是在那一个斜坡，斜坡上去大约100多米，下面是个池塘。这下根据现场的路况和再加上那对夫妻乘客的回忆，事发时完整的情景呢，很可能是这样的。
当时呢，这对夫妻睡得迷迷糊糊，王永康呢就开车来到了事发地。这时候呢是凌晨，路面上没灯，加上呢对这条路又不熟悉，王永康不知道前头是个直角拐弯的断头路，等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来不及拐了，才会直接撞到了马路牙子上。王永康这时候呢被撞昏迷了，在惯性作用之下，这车子失控，在路上行驶了100多米之后，一头撞进了水塘。昏迷了的王永康呢被困在驾驶室里头无法逃生。这时候呢夫妻乘客惊醒了，幸好水不算太深，丈夫呢就赶紧从汽车天窗爬出来求救，随后呢妻子因为消防员及时赶来也获救了，而王永康呢最终失去了性命。那事故就是这么发生的。虽然自打出了这起交通事故之后，这条马路的尽头已经加装了反光板，提示司机呢前方有急转弯，但是这还是无法弥补王永康家人心里的痛。王永康的家人还是愤愤不平，因为他们觉得这路况只是事故发生的一个原因，还需要有人为这件事负责。王永康是在滴滴做代驾司机，提供劳务的过程当中出事了，这是不是该算工伤啊？滴滴公司是不是得为这件事情负责呀？想到这儿呢，一家人就赶紧去查看了相关的法律法规。还真是，根据我们国家的法律规定，雇员在从事雇佣活动当中造成人身损害，雇主应当承担赔偿责任。于是呢，王永康的家人就赶紧找到了滴滴出行公司。本来嘛，他们觉得这事儿应该不难，王永康是滴滴代驾司机，在工作当中发生意外，滴滴公司承担一定的赔偿责任，这无可厚非。可是接下来的一系列的事情却让他们始料未及了。当时呢，滴滴出行公司就说了，说你们搞错了，王永康啊，他不是我们的雇员，他不是在为滴滴工作。比如说你在哪个平台上接单，你在为谁工作？平台它只是提供一个信息，它只是提供一个信息，因为你这个单你可以接也可以不接，完全取决于你代驾司机个人意志。滴滴这话是什么意思？就是说代驾司机只是从滴滴上获取信息而已，跟他们之间没有雇佣关系。一听这话，王永康的家人呢是又惊又气，觉得滴滴分明就是在给自个儿开脱。王永康怎么就不是你滴滴的员工呢？王永康是通过滴滴代驾的这个网上平台注册成为了代驾司机，还在滴滴公司接受了培训，通过了考试，这才上的岗。而且还是有证据的，你们滴滴公司当时还给王永康发了统一的制服啊。这就是王永康的工作服，上面嘛确实印着滴滴出行公司的这个标志，而且呢还有对应的工牌。王永康的家人就说了，连工牌都有了，难道还不是你们滴滴公司的员工啊？难道你们滴滴公司会随便给人发工作服发工牌吗？可是滴滴公司这边呢似乎也是十分的无奈，说工服工牌太片面了，要证明王永康跟我们有劳务关系，你得有更确凿的证据，比方说你有没有那个最重要的文件，王永康跟我们签了合同吗？正常劳工你和之间要签个劳务协议，对吧？你的这个劳务费怎么发放的，对吧？怎么收管理的？那原告方提供的说在滴滴平台上注册的这些不能成为证据吗？不能成为是我们员工的证据，他一直是在针对认为就是我们员工啊，所以提交这些证据。凡是与滴滴两个字有挂钩的，他都会提交，都证明是我们的员工，就这个意思。真正的有法律意义上的文件，他们是提供不出来的。滴滴出行公司这边就说得很清楚了，要证明王永康跟滴滴有劳务关系，就得有劳务协议才行。要说劳务协议吧，确实是个人和单位之间存在雇佣关系最好的证明。平时我们要是问别人给谁打工呢，合同上的那甲方是谁，那就是谁呗，这无可厚非。那么王永康这边到底有没有这协议？要告诉您的是，王永康家人这条维权之路之所以会如此艰难，难就难在这儿了。这劳务协议啊，还真把王永康一家人给难住了。你能拿出劳动合同来了吗？拿不出来，确实也拿不出来。
王永康家人表示，王永康突然离世，他生前到底有没有签这样的协议，我们也不清楚，反正家里头是没找着。但是王永康的确是坐滴滴代驾的过程当中出事儿的，不找滴滴我们能找谁呀？哎，没想到这时候滴滴公司就说了，说找我们没用，你们得去找那个杭州快智科技有限公司。哎，可滴滴代驾司机跟这家公司有什么关系？哎，滴滴公司就解释了，滴滴代驾它其实只是个网络平台而已，具体的运营和维护是由快智公司负责的。什么意思呢？简单点理解，比方说一场晚会，如果滴滴代驾平台就是那个舞台的话，那快智公司就是晚会的总导演，他调动全局。这么说的话，莫非快智公司才是王永康的雇主吗？可是快智公司的回复呢，却让王永康的家人大跌眼镜。不好意思，你们又找错了，我们跟王永康没有雇佣关系，你们得去找江苏帮忙公司才对。这家公司又是干什么的呢？哎，我们还是用一台晚会做比方，舞台有了，总导演有了，还得有具体到各个节目吧，每个节目又有不同的班底负责。哎，就像滴滴的各项具体业务，其中的劳务这块是外包给了江苏帮忙公司，那么这个江苏帮忙到底是不是王永康的雇主呢？第一，我们是查找了我们就是跟代驾司机签署的代驾劳务协议，那么一查之后发现没有，那么我们再从线上的端口一查，那结果发现这个端口滴滴公司已经关闭了。那所以的话，这种情况下穷尽这两种方式来说，我们是根本没办法核实到是不是这个人员是不是我们的。但是帮忙公司认为，他们始终认为他们没有跟王永康发生过任何劳务关系。好嘛，江苏帮忙公司也是那句话，你们还是找错人了，王永康跟我们也没签劳务协议。这一下王永康的家人是彻底傻眼了，心里的怒气都快冲到嗓子眼来了，感情王永康生前做了那么久的滴滴代驾司机，到头来难道就没有一家公司跟王永康签了劳务协议？可不对呀，滴滴代驾司机不止王永康一个人，难道其他人也是这样吗？哎，就在这时候呢，有一位滴滴代驾的司机就说了，我签了劳务协议不过对方不是滴滴，不是快智，也不是那帮忙，而是另外一家公司。劳务关系当时好像就是在一个签了一个网络，是以外企德科的吧，人事关系是以外企德科来签约。外企德科，这都已经找到第四家公司了，这又是一家什么公司呢？据了解呢，这家公司叫浙江外企德科人力资源有限公司，和江苏帮忙公司性质差不多，也是一家劳务公司。目前呢，是由这家公司负责与代驾司机们签署劳务协议，代为发放劳务费。这一下王永康的家人眼前一亮，那王永康会不会就是和这家公司签的协议呢？可接下去的事儿就叫人大跌眼镜了。外企德科这边呢，竟然也没有和王永康签署协议。好嘛，先是滴滴出行公司，杭州快智公司，又是江苏帮忙公司，再到这个外企德科公司，就跟拔萝卜一样，结果四家公司竟然都没跟王永康签署劳务协议。那王永康到底是在给谁打工啊？王永康的家人是又急又气，最后呢，只好把那四家公司一块儿给告到法院去了。那么法院究竟会怎么判呢？这几家公司里头到底谁该承担赔偿责任呢？刚才我们说到，王永康的家人把牵扯到的四家公司，滴滴出行公司、杭州快智公司、江苏帮忙公司还有外企德科公司都告上了法庭，希望能够找到个答案，那就是王永康这名为滴滴代驾的司机实际上到底是在帮谁打工，谁该是承担赔偿责任的雇主。其实不仅是这个王永康的家人迫切想知道答案，滴滴代驾的司机们也很关注，这可绝不是王永康一个人的事儿啊。我心里面很有感触啊，因为我看那个新闻，我今天我没看新闻，听个同事讲的，他讲说本来被告人都是好几个，搞不懂到底谁是被告，这个心里也没底啊。我们
们反正当时也搞不懂具体的滴滴公司，他以这种一个别的劳务公司来管理这种模式，具体的到时候就是出了什么问题，滴滴他要是不管不问的话，那个这具体事情最后该怎么解决，就我们反正和自己息息相关的也考虑过。作为滴滴代驾司机，很多流程都是在网络上进行的，不少人之前呢也没太在意什么劳务协议的事情，直到王永康出事儿，好多人这才警醒过来，开始回想当初自己到底是跟谁签的协议，以前跟谁签了这个有待查证。但是目前呢，据了解，滴滴代驾平台上是由外企德科这家公司负责跟代驾司机签署劳务协议。哎，可是不对呀，既然是外企德科负责劳务，那为什么他们没给王永康签署协议呢？哎，说起这事儿嘛，外企德科也很无奈，表示不是他们不跟这个王永康签协议，而是没机会签。那么王永康不幸在26号这个在劳务这个活动中意外死亡，所以没有完成这个网上的这个劳务合同的这个签约，所以才导致了现在就说王永康是没有实际的这个书面版本的这个劳务合同。外企德科公司再三强调，王永康发生事故的时候正好是前后两家劳务公司工作交接的时间，他们还没来得及和王永康签订合同他就去世了。哎，可是不管什么原因导致这起劳务协议缺失，可以肯定的是王永康身上确实是没有劳务协议的。这下面王永康的家人心里头就凉了一大截了，没劳务协议，那王永康的死亡谁来负责呀？难道就白白的断送了一条性命，争取了这么久难道全是徒劳的？哎，就在这个时候，外企德科公司的这个态度呢让王永康的家人有些意外。那么这个电子合同正好就是双方交接的过程中呢也没有签，那但是我们也愿意，就是说无论怎么样人已去了，但是我们这个事实我们肯定要有人认，对不对？那既然是他确实是在这个劳务过程中发生了意外，我们也不会推脱这些责任的。外企德科公司表示，王永康出事呢他们十分遗憾，虽然和王永康没有劳务协议，但是他们还是愿意承担相应的责任。根据侵权责任法的相关规定啊，提供劳务的一方在劳务过程当中自身受到损害，双方呢应该根据各自的过错比例承担相应的责任。法院认为呢，本案当中王永康因为交通事故发生意外负事故的全部责任，外企德科公司这就说了，他们呢愿意按照3:7的比例划分，承担70%的赔偿责任。我也希望就是说法庭能够基于这个案件的事实情况，那么给双方进行调解一下。外企德科公司提出了总计60.5万元的赔偿方案，希望能够和王永康的家属呢达成和解。来看到外企德科的诚意呢，王永康的家人呢心里头也松了口气儿，想起这兜兜转转折腾了这么久，一家人这段时间过得那叫一个不安生啊。虽然对于这几家公司错综复杂的关系王永康的家人呢还是不太清楚，但现在呢总算是有人站出来为这件事负责了，他们呢也不愿意再去追究其他的问题了。至于你滴滴是主体也好，德科是主体也好，什么其他的主体也好，现在我们也就不去研究这些东西，甚至这个我们也没有那么多精力去做这个事情了，对吧？我们也就是想把这个家庭通过这个事情，通过一个法平庭一个公平公正的一个去一个庭审的一个去解决这个问题，我们也就是正常的步入社会轨道了吧。经过考虑之后，王永康的家属呢最终和外企德科公司达成了调解协议。哎，说到这儿呢，王永康的这个事情呢终于是落下了帷幕，王永康的家属也能安心的开始新的生活了。案子是结了，可是回顾整件事儿呢却不仅让人唏嘘。原本挺简单的一起纠纷怎么就会如此艰难呢？在法官看来，这和滴滴公司复杂的经营模式多少还是有点关系的。所以这个案子到最后的话就是一个合理的一个结论，就是滴滴公司为了规避自己的承担法律责任，他在外面有就是分解了一些就是关联公司，将他一些法律风险予以分解，
在这个时候的话，他们在发生法律纠纷的时候，由这些关联公司予以承担，予以承担，也就是为什么会出现本案中层层在追究、追找这个实际雇主这么一个比较曲折的事情。也就滴滴公司，他们应该是一种网络公司，我个人更倾向认为，他们为了向他们风险投资者，为了话更好的宣传自己的经营能力，更少的承担法律义务，是一个轻资产公司。那这种情况下，他们涉及了这种层层的复杂的法律关系，这种复杂的关联公司的之间的交叉关系，最后的时候他们有可能认为最终要有人出来承担这个风险，所以话这个德科公司出面承担了这个承担赔偿义务。这个是我在这个审案过程中可能的就一种话内心的认定。除了复杂的法律关系之外，其实滴滴代驾司机们自身呢，关于劳务协议的法律意识也是有所欠缺的。那你就光在网上申请了，没有签任何劳动合同？没签劳动合同。没签啊？没有。没有和任何公司签过，劳务公司也没签过。没有。这位小伙子说，他是在滴滴平台上注册成为代驾司机的，已经两个月了，但是还没有和任何劳务公司签订任何劳务合同。因为呢，他觉得没必要。我们也是外地的，这个要不要保险说吧，过两年回老家要做其他的也无所谓。你瞧瞧，还是有一些人嫌麻烦，结果干脆就忽视了劳务协议这件事儿，这无疑也给劳动纠纷埋下了隐患。现在呢，在互联网加和共享经济的大环境之下，人们提供劳务的这个方式和流程呢，确实和以前不一样了。以前人们提供劳务可能是去那个实体公司跟对方面对面签好劳务协议，白纸黑字留好档，万一日后产生纠纷，拿着协议找雇主这也不难。要是没有协议呢，人们就会觉得这不是打黑工吗？可是现在呢，类似滴滴这样的网络公司越来越多了，很多都是进行网络签约，可能只需要您拿着手机填个手机号姓名什么的，注册提交一下就行了，方便了很多。正因为这样呢，就有不少人忽视了劳务协议，可是风险也就增加了。要是再碰上个法律关系复杂的网络公司，那维权起来就更难了。所以在这儿呢，我们也得提醒大家，不管是通过什么方式提供劳务，劳务协议都是最基本的，尤其是网络签约相关的电子凭证更是得及时保存，别嫌麻烦，因为这对您的权益那是有所保障的。好，各位观众，非常感谢您收看今天的传奇故事。如果在您的身边有什么新闻发生的话呢，欢迎您通过屏幕上的联络方式告诉给我们，好让我们大家一起来关注。如果您还想观看更多的精彩内容，就请您到各应用市场去下载手机江西台客户端。好，各位观众，再见。